大家好，我们来看一个新的项目。这个项目的话是文本到音频的一个生成，那么就是通过文字然后来生成对应的音效。那么同类型项目呢，我们之前发过2个，如果大家使用过的话，应该知道是什么意思。这个项目的优势呢还是比较明显的，就是速度比较快，当然生成的效果呢也不错。直接看项目，这个是今天的包，7.63G，还行，不是太大，这也是它的一个优点。好，我们还是直接启动就可以了。这个稍等一下啊，大家加载还是比较快的。好，这边有个地址，点一下。这个是使用界面，比较简洁啊，也没什么太多可说的。咱们直接来做2个例子。至于它这个什么意思呢？翻译一下，随着慢慢敲击木桌，好，我们就用这个来听一下效果。这个呢是时间的持续长度，这个大家可以自己调整。至于下面这个步数的话，就没必要动了。大家看这个速度非常的快。啊，这个声音，这个没有任何问题。再来看一个。可以啊，看一下这个。这个项目效果就这样啊，没什么太多可说的，所以咱们就不再去重复去说了。这边的话，你只要输入你自己想要的文字就可以啊。我试了一下，就是一般常见的音效都没有问题。如果是太复杂的音效呢，它这个还是有一些瑕疵在里面的，这个大家可以自己来尝试一下。今天就到这儿，大家拜拜。